王者荣耀前线服更新后，出现了2位英雄新皮肤的出场语音资源，我们现在就来听听看吧。首先是张良的语音。 千愁百掠，问战巅峰。观察、分析、演练、部署，完美的战术是一种艺术。张良这款新皮肤应该是属于史诗品质，随着是程咬金新皮肤语音。 护国大将军在此。听说家家都有我的画像。国定平安，此生所愿。 这款皮肤应该是属于勇者品质，并且这款皮肤应该就是在早前曝光的皮肤。之前的影片已展示的这款皮肤，局内半成品的模型能参考回我之前的影片，听了这款皮肤的语音，猜测是一款大将军皮肤。OK， 影片就到这啦，我们下一期影片再见，拜拜。